乡里乡亲，真实乡亲，欢迎收看本期的乡里乡亲。调五脏放心国药葛洪药膏，本栏目由葛洪桂龙药膏联合冠名播出。昨天呢，我姨家的表弟啊给我打电话了，说自己相亲呢又失败了，说也不知道因为啥，就是没人稀罕他。你说我平时吧也没少教他谈恋爱的技巧，给他介绍经验，怎么还能频频受挫呢？于是呢，我就一边劝他，一边呢又开始给他传授了一些追求女孩子的经验。你比如说啊，现在呢大家不都用这个手机微信吗？那么在你跟对方刚刚接触的时候，还不知道你们俩是否合适的时候呢，你呢可以呢多关注一下他的朋友圈，了解一下他的日常，看看他平时啊发的状态都是些啥，也能了解他的习惯呢、爱好。最重要的是，你可以通过他对很热门的热点事件的评论，哎，发现你们三观合不合适。这家伙还没等我说完呢，我表弟立马就高兴了，说不跟我唠了，得抓紧时间翻翻朋友圈找灵感去了。要我说呀，要想相亲成功，你得先找到切入点。就像今天来相亲的主角宋长盛似的，知道吗？一直没有找到合适的，着急了。从第一次来相亲，宋长盛呢就切入点明确，要漂亮的长相，丰满的身材，年轻的岁数。这次呢他更是提出了一个新的观点，到底是什么观点，咱们一起来看看吧。宋老师，再次相遇，好几天不见了、最近怎么样啊？这两天还行吧。相亲主角宋长盛，56岁，吉林市人，英语老师，工资5200元，离异27年，50平米住房一套，无老人无孩子。今天的相亲主角宋长盛是咱们的老朋友了，熟悉他的朋友们都知道，宋老师想找对象的心情非常迫切，但是要求也是非常的高。这是正式职工，就是其实一般都事业单位，说老师啊，什么医院的大夫护士啥的都可以。身高不能照个矮子，长得的相貌过得去，咱不说是太干哈，就是中上等人吧，中等以上吧。也得要身体好，身体好。有工作也行，更好了，没工作也可以。你这么大个省城，就给我误才一个40、50岁也误不着，不像长这个吉林市没有了，上长春还误得不着啊？长春不行，上四平，上辽源，上公主岭。是吧？上那个什么通化，上燕集，还没有吗？全吉林省都糊弄个遍，糊弄不着吗？之前来过3次，每一次都坚持高要求不变，每一次都以失败告终。这接二连三的打击给咱宋老师整的挺上火呀，但是光上火不行啊，这事儿还得解决呀。因此这回来相亲，咱宋老师说了，我的要求改了。昨晚看的乡里乡亲的节目说吗？主要看演员，我跟你讲看演员。那这些演员，我这个词你让我解释，我还真解释不清。那你最看我感觉这个词我能解清楚。那你解释解释吧。就是这感觉，我就说你感觉对你，我印象很好，我看到你心情非常舒畅，看到你喜欢你了，就爱上你了。宋长盛说了，这回相亲就要找感觉，其他条件都靠后。但是话是这么说。有一个之前一直坚持的要求，他还是不愿意降低。现在仍然是这个政策啊，不能再降了。我今年56，毛岁57，我找一个照大个小个6、7岁、7、8岁，这也不算太过吧？我看昨晚给介绍那个男的是个什么的，搞什么做什么买卖的。我还给现在俩女都不错，长得都挺漂亮。我说这徐老师怎么跟我像这样的呢？在羡慕红娘给别人介绍的对象长得漂亮的同时，宋长盛也反思了自己相亲不成的原因。个小呗，那长得不好，挺胖的，这形象。完了说话还得尿汤的，平时就习惯了，就不太注意。没有那方面的节制，那方面的那个准备。宋长盛认为自己平时不是一个能说会道的人，在和异性聊天时也不会太注意细节，这使得他在相亲时没能把自己最好的一面展示出来。那么生活中的宋长盛是什么样的呢？就是给他介绍过几个呢，都说嫌弃他是个头了啊，就这个你没啥关系，也无所谓。这咱说就说是他的性格啊，人品呐、怎样，我都敢当保，不敢当保。
他的人品上，哎，都行。我来回有时候爱跟他俩他拉戏，对，你俩常开玩笑，开玩笑。我晾衣服，他说的，你借他这些我干啥呀？对吧？你要我给你得了，这玩意留着干啥呀？啊，你这这么太细了，你这玩意儿，他话逗我。你俩也常聊天，他也是老师，他是岔路河这个中学，是朝鲜族中学的吧？嗯啊，好，我们俩常聊。对，一不你俩唠嗑，我们俩一见面就完了。嗯的，说，嗯，他是人情是相当不错了。谁哪位那个就是小姑娘来嫁他吧？嗯，那很这一辈子幸福了。他就是没有什么责任，大一个，哎，他自己很这个心眼就是很直了。啊，没有说干的。偷鸡摸狗的事儿，对，这人都知道，对对对对对。戴大娘，那我们就走了，你们在这接着聊吧，我们去接今天相亲对象。好，好了，再见啊，戴大娘。再见。师傅，今天我谢谢你了。没事儿，没事儿。谢谢。你好，辛苦了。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宋长胜，这是徐小红。哎，徐小红你好啊。相亲对象徐小红，49岁，1米60，保洁工作，2段婚姻，1段离异，1段丧偶。五子女和父母居住吉林市，给你带了点水果，多多少少弄意思。对对，还得带了点水果，有点少。表示感谢，表谢表谢表谢。是，来来呗，还多心干啥呀？爹爹，那你来了不能空手啊。没事，我也不是老人。那我们说你给我介绍对象，这个这些对象肯定是都生活不怎么，生活不好。要朝前吃肉，不能这么瘦，都不怎么被胖的，比较胖的好了。个儿太。腿有残疾，你这腿是怎么回事？腿那次摔了，摔完受伤。哦，现在是好不了了，就只能走道就那样了。嗯呢，就是不太，有点不太自然。你身高多少？我身高1米58。嗯，那你是离异的还是啥？离异的。离多长时间了？我92年结婚，92年离婚。啊。他有个小孩吧，坐轮产坐去了，有个小姑娘坐轮产坐去。那你这么长时间没找吗？没有。什么原因呢？这么长时间没找？你要问男的这么长时间没找，什么原因？好解释，俩字儿，没钱。你要问女的怎么解释？女的找对象还花钱吗？都是男的花钱，女的一分不会花。那倒是。有的人不一定说非得处对象就是为钱去，对人挺好的情况下，觉得看着对眼了，对眼缘了，不一定说为钱。人现在女的都是得一跟你俩介绍谈钱。没钱那事儿人，那你就别合计了。人不一定说非得为钱去，就觉得这人不错，不一定说为钱。嗯，就这人真挺过日子，对你也好，各方面都行。嗯，俩人没有钱不也可以快快乐乐的一辈子，对不对？啊，你不一定是有钱。以前这个徐老师给我介绍好几个都是。嗯，你对另一半的经济有没有要求？他退休金得有，住房也得有，身高1米7以上呗，别的没什么，只要人好。最好是别喝酒，抽烟可以。那我可不达到我1米7啊，我料不到呢。这个方面，这一天我就把我人不在高矮，不在胖瘦，不在有没有钱，在对眼缘，俩人相处才能说的处对了。那你不说1米7吗？我心中怎么想的，我就得怎么说。我也有个七，1米57吧，1米6都不到，我还1米7。那么大个干啥呀？跟你哥差不多就行呗。那不行啊，我这人1米6，我你打仗能打过他吗？那我不是要给他打仗，我也不是。哎，你有1米6吗？我都没有1米6，咱俩一般高。我刚刚在外边走，咱俩好一般高。是吗？能有1米6吗？你要有1米6，我就1米6了。是吗？我有1米6。咱俩比呗。挺有意思的，咱俩比比。咱俩比一个。你有1米6吗？你有1米6，我也有1米6了。来，我帮你们量量啊。对。看看啊。哎，近一点，这么看，徐小红的身高好像确实比你高啊，宋老师。那还有1米6，我都有，我1米58，这核实了。那咱坐下吧。行，那你就嫌我个矮就拉倒，那就坐着朋友得了。这个姓宋的是吧？宋老师人也不错，挺好。还是因为劳问题，使得宋长胜的相亲再次陷入紧张局面。当徐小红提出对他的身高不满意时，宋长胜的态度很坚决。可就在宋长胜自己都想放弃这场相亲的时候，徐小红却突然开始夸上宋长胜了。这是为啥呢？宋老师家正经挺好，多好啊，这地方挺好，真挺不错，挺不错。嗯，你住那屋还是住这屋？住那屋啊，住这屋。那是卧室。啊，这是餐厅和客厅。啊，
这不就吃饭在这吗？是，嗯，那屋外屋地是厨房。嗯，你这屋里怎么没收拾收拾呢？我又不收拾这个，我昨天收拾一天呢。是吗？那外屋地屋全收拾了。是吗？那可不，你这我这个刷的，我花的150块钱刷的，外边窗外屋地的窗户啥都把那个擦的。啊、哦。嗯。反正这擦窗户擦挺长时间的。衣服啊，都没收拾收拾，堆那会了哈。啊，那是什么？嗯，就是我母亲有些衣服不好意思扔。啊。啊，就是我那个什么，也不是干都干的衣服。啊。啊，还有点被褥的。啊，生活习性一般人都是从年轻时候就带来的，你改变不了。进屋你觉得最起码得看眼前，这各方面都得规规矩矩的。咱不说一尘不染呢，那最起码得。不要太凌乱了，对不对？我就这点东西，像别的东西不没啥的。是是干干净净的。正因为我这个规矩不干啥，我才找个媳妇儿帮我规矩规矩。我都规矩。你说错了，还用媳妇儿？男人还找收拾出卫生，比女人都干净。男的话呢，还是说有女人收拾干净？那倒是，但是男的其实比女的都干净。你看这。也不说小弟弟，你看多干净，你看他的家都老干净，你不用合计，不用合计，那不用合计。也不说巧妇难做无米之炊吗？那都是，那就看你怎么收拾这个家，哥们，那不用说，不用看了啊、嗯。那我这跑腿子多这些年了，不能说跑腿子、嗯，你现在就是有可能没找缘分没到。不是，我们家有一个跑腿子，他就没结婚之前，那屋可窝囊了。比我还窝囊，哎呀，那造的，那是灰呀，那个。你是老师，你更应该干净。不是，听我讲啊，咱说媳妇这不可干净了，您那你是老师，你更应该干净。你更应该家里头老干净了，真的。不是，我就相这些这么些个亲戚，没一个说这个相亲，没一个说埋汰的，怎么你跟我说这么窝囊？我没说完了，跟我说的是无地自容了。我没有说你相当窝，相当埋汰，又不行了，你这。宋长生没想到相了好几次亲，这次竟然又挑出了自己的新毛病，而且明明刚才徐小红还在夸赞他人好，这冷不丁的就来了这么个结论，宋长生有些接受不了，接下来他会如何反应呢？哥，我可没说你埋汰，也没说你窝囊、哎、你可把我给我需要谁往下别唠了，行，咱就走得了，咱也别说说别不用，人家把话都说到这份上，我要跟他结婚我得老累什么，我这么收拾那么收拾那么洗累得够呛吗？那时候我还磨叽，完我这么收拾那么收拾还是换呗，我得把我累死了，就像诸葛亮的累死在五丈原呢。我都因为我收拾很干净，他说我还有埋汰，你这对怎么整呢？往下没法再研究了，完了，我可没说你埋汰，我可真没说你埋汰，这有伤人伤你大哥自尊了、啊、你可伤啥自尊，这么大岁数比我岁数还大那么多，伤啥自尊有啥一会儿收拾收拾就完了呗。不是，我已经收到的程度不能再收拾了，再收拾收没完了，我没法收拾了，那就得换个人收拾了。会，你给我借八个女的，就这么一个人吃完，八个了。说我白菜，说我窝呢，说我都给你介绍8个了，8个，这不借多个了？对对，都8个了。嗯呐，真的。哎，整不整呢？我那我就走了，我们就打。不是，你完就等一会儿，等会儿走。别为啥你一听到给他介绍这个数字，然后没有，我是那个意思是比那个意思，就是八个了，为什么都没成？不是，八个不都是都是没不干，我不干的。是吗？啊，那可不，有好几个我不干的。什么原因呢？啊，什么原因呢？我没相中他呗，我要求挺高。对，这女的身高得、啊、体型得好。我不做了。相貌得好啊，50岁以下，你问他这要求太高了、啊，真的有好几个我没相中。那你觉得他这个要求呢？嗯，有可能是适合他，嗯，适合我。对，如果有这个思想，就是我勉强那新婚不太幸福的。我是不是留了啊？我念叨你的话，我累呀，你饭都没吃着啊？我不回去饭呢，是吧？俩都不聊了。你好，哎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金哲，这是宋长胜，宋长胜，你好，宋老师，相亲对象金哲，50岁，1米61，房地产策划退休，工资2000，离异，一个女儿在国外读书，和父母居住吉林市。我今天早上2点多才睡，你怎么睡着觉呢？就是失眠了，特别紧张，因为啥？因为那个就是第一次以这种形式去相亲，然后就已经
来的时候心情挺悲壮的。心情挺悲壮。用做好的你在十亿人面前，然后我惨被拒绝了，这种这得涉及到这个全省的观众都看你，知道吗？啊，这不像说这一般的介绍对象。因为那个像我们电视台的话，他一般就是都蛮靠谱的嘛。啊。然后如果真的是，比如说个人品质有问题，或者不敢不是诚意相亲的话，他也不会到这个公众场合来询问配偶吧，啊，对象。对。所以我还是挺放心的。郑老师，我觉得咱们两个还是挺勇敢的。不是假的，因为我周围的话，就是像咱们这个年龄，然后单身的也有不少呢，四五个呢。是。但是他们都是，就是不敢来。谁敢来？完了，我放在电视上一瞅，这全省人都瞅着了。是。完了，一说啥都有，说这人怎么的？现在见面聊一会儿了，是不是好多了？就现在放松一点了。看着好像没有那么像我想象的那么可怕。主要是那个宋老师太平易近人了。啊，平易近人。我就这么个人，不会说，也没啥规矩，也没啥礼貌。行，既然现在放松多了，咱们上楼聊一聊。那打扰你了，宋老师。除他这个相貌。还可以，一般人的构成，他就是啥，就是这个身材吧太瘦。我感觉宋老师给我的印象蛮亲切的，就像我们身边的哥哥姐姐兄弟姐妹，就是我们身边的人。这是我的卧室，好吧，到卧室看一看。这是我的证件啊，我这三个证摆在这块儿。第一个是教师资格证，就说你参是正式老师，必须有的证。这金女士啊，你是我的，宋老师，看看，三十多岁，四来岁照的啊。这个，这第二证是职称证，就是你给你定级，然后按你级别给你发工资。我是小教高级，这不写的吗？这一级教师，就是不管中学小学，在小学是高级，在中学是一级。这个是不是特别难考呀？这非常难考，这个得评，考还不行得评，给你打分，还得有市优教师的证，要不给你这证呀？这是这个职称证。这个是我的三十年，知道吗？荣誉证书。啊。这个宋长胜老师，你从事乡村教育工作满三十年，为我国乡村教育发展做出积极贡献。特发此证，那就这样吧，咱坐那儿聊聊吧。行，那走吧。我觉得这个，我现在又开始紧张了，又没有词了。我发现你这有点性格有点内向。你看电视里面随便说，是我挺那有在那边说就干起来了，还有小姑娘小小的干起来了。我喜欢有点外向的性格。对，我也觉得宋老师他会比较喜欢外向一点的女生。他有点保守，他有点内向。是我。但是他握手还行，那长你给我介长春那个女握手，人家跟他握正跟你搭手拉倒，他握挺实在，人搭手拉倒，又不给你，人女的跟男的握手，女的不给你实握。就应付了。他握的实啊。他握的实，我也这个可能是礼节跟归礼节，性格归性格。性格确实很内向。握手不内向是啥意思呢？就是。就是我们跟你男的跟女的，就是这样子握的。对，就这么握的。人有的这么搭一下，就搭一下得了。这样搭一下得了，就是人女的吧，不跟男的握手，一般的，他是比较懂得礼节，也可以说平心人。像他的性格也行，保守点也行，就是太外向的女的吧，还你还不太安全呢。啊，对，他说跟你俩干，跟别人女男的也干啥，这容易干啥这事儿。因为我和宋老师第一次见面嘛，然后我觉得宋老师这人给我印象特别好，但是就是刚第一次见面，然后还不知道就是我是不是宋老师的菜，所以就男人想什么也我也搞不懂。四次相亲，宋长胜见了八个相亲对象，都或多或少挑剔宋长胜的不足。而这次的相亲对象金哲对宋长胜赞美不断，这还是宋长胜第一次给女方留下这么好的印象呢。此时现场的相亲气氛特别融洽，而女方在宋长胜面前却没了自信。宋长胜是卯足了劲想好好表现。我就看人家那个街上大街上走一对一对的手拉手肩并肩的，我挺羡慕你。你说我个人孤单单的在那嘎达溜达的，我说这哪行。
就人不能太孤独了，太孤单。晚上看电视，在屋里吃完饭看电视，也就一个人在那啊，面壁自过。现在很多人再婚，他都是这个原因。孤独寂寞。就是你对另一半呢有什么要求？我对另一半呢，最好是形象方面，就是我咱看上相里相亲的，就有眼缘。我以前在那个就是我们婚介所说的，说你咋没妥呢？没成功呢？说我找有感觉的，改成相里相亲又有一套词儿，找有眼缘的，说我们俩没眼缘。这个确实是缘分啊、哦。内在更重要一些。像你吧，金女士，你这个想法吧，还真少数。一般女的都是看你的第一眼，就那会见张丽媛似的，这可不海拔太不够高，海拔不行，是不是那天那么说的？又海拔这么海拔那么的，那是没看中你。多年的单身生活让宋长胜非常渴望爱情，也期待重新组建家庭。前几次相亲失败本来让他有点失望，但是金哲的出现却给了宋长胜惊喜。这俩人越捞越好，似乎有了成功的希望。可就在这关键时刻，意外却突然出现了。其实我对女的吧没有太大要求，不像有的女的啊，那工资得交给我得控制你工资卡怎么怎么地的。这个我也觉得挺不可思议的，人家的工资卡你为什么要扣着呢？那我真放着那个。我们是来谈对象，又不是来绑票的，是吧？人第一次见面就谈，就说你工资卡给我。就我只是要一个人陪伴我，其实我可以自己生活，但是我需要一个人陪着我一起。对，你把工资卡扣去，你整个掌握。那是他的工资，然后也是他的这个，就我觉得跟我没什么关系。他有没有房子也无所谓。就是他的说法吧，我挺认同他的事儿，啊，哎，人家就是他人这个思想比较高尚，哎，再说你不给，就咱们俩结婚了，我的钱也不能往别人整，我得往家媳妇是吧？他的吃喝穿戴有病了，我得拿钱给他看病，因为人是你媳妇是吧？咱不能说那我钱我不给你花，你有病不管你。他这个女的吧，我对她印象挺好，没有这样的，现在就他这人难找。我认为理想的婚姻生活就是两人一起吃饭啊，然后一起吃完饭一起散步啊，一起做家务，然后你有什么事我帮你分担，然后我有什么事你陪我一起去面对，就这样，然后两人慢慢的就走到生命尽头。那你觉得他现在感觉怎么样？我第一印象蛮好的，我觉得可以接触下看看。我和宋老师可以先从朋友做起，是吧？是是是。啊，这样双方心里都没有压力。是是是，对，我对你印象还是不错。对，我也蛮喜欢宋老师的，他为人师表，然后也很幽默，也很开朗，缓解了我很多紧张的情绪。其实女方要不要自己的工资卡一直是宋长胜比较在意的问题。此时听完了金哲的表态，宋长胜真是乐坏了，他简直不敢相信缘分真的来了。我的人吧，但是有这缺点啥的，就是交际方面不怎么强，不会说，不会唠，就这么个，就这么个。其实我们也不需要太大的社交圈，是吧？你就这样人会说会唠的，我不会。就是人说，就是人生有三两个好朋友，然后人生有三两个好朋友，然后有一些家人就行了，是吧？我们也不需要去做很大的很多交际的事情。对，能不能结完婚以后，工资你得给我拿出一半来，我孩子得念书呢。我孩子的什么的，才开始不提，后提，他这会儿提。这个问题我还真没考虑过，没考虑过啊。我想想要怎么回答你，应该不会吧？不会。我觉得这个担心有点早，有点早。有点早。我蛮喜欢听宋老师讲话的。哎呀，还听我讲，我不会说，我这个嘴最笨的，瞎唠，东一耙西一扫的瞎唠。那挺实在的。那你俩留个联系方式啊？我到时候那个可以那个加个微信之类的。那你加微信吗？我还不会加呢。如果宋老师有交往的意愿的话呢，那我们就以男女朋友的方式交往。如果宋老师有这种做普通朋友的意愿的话，那我们就以普通朋友的身份交往。就是比如说真的成双成对的时候，然后我们两个就可以一起去看电影了。领丁初次见面，我认为他这思想这个品质还是很好的。淑华老师他还性格我挺满意的，性格瞅那样他不是酸性人，不是急性人，就结婚之后他不能干仗。
嗯，因为我这是有点肉筋的曼腾人，他不太烦我的，就这方面还可以。哎呀妈呀，不容易啊！宋长盛的这几次相亲，每一次都是磨练，每一次都是对自己的重新认知。要说像宋长盛这样执着并且勇于追求爱情的中年人，可真是不多见了。这说明啥？水滴石穿，绳锯木断，只要你不放弃寻找，即便你有再高的要求，再苛刻的条件，这世界上总会有一个人适合你。祝贺宋长盛相亲成功啊！一路走来虽然坎坷不断，最后呢这两个人呢也都是很满意对方，微信呢也都留下了，没事呢翻翻朋友圈点点赞，再深入了解了解。金哲不都说了吗，说没事的时候呢可以相约两个人呢去看看电影旅旅游啥的，想想啊都很美好。看着宋长盛都找到幸福了，电视机前单身的你还犹豫啥呀？想脱单找乡里乡亲准没错。我们报名热线还有微信二维码呢都给大家准备好了，赶紧联系我们。调五脏放心国药葛洪药膏，本栏目由葛洪桂龙药膏联合冠名播出。那今天就这样吧，咱们下期再见。乡里乡亲本期遇到的法律问题，两人重组家庭后关于孩子的教育花费如何划分，在法律上有规定吗？下面请听律师的专业解答。我国婚姻法第21条规定，父母对子女有抚养教育的义务，父母不履行抚养义务时，未成年的或不能独立生活的子女有要求父母付给抚养费的权利。抚养是指父母从物质上、经济上对子女的养育和照料，如负担子女的生活费、教育费，在生活上照管子女等。孩子的教育花费应由夫妻共同承担，如因此产生债务，属于夫妻共同债务，夫妻有平等的清偿义务。66岁的他要寻求一见钟情，是向往爱情还是另有隐情？一见钟情，要没情我就不能跟他处。两个相亲对象，一个沉默寡言，一个滔滔不绝，到底谁能带来他想要的爱和包容？我真是抱着希望来。乡里乡亲，66岁大妈想要找一见钟情。乡里乡亲，明天为您播出。想脱单没人选，乡里乡亲帮您办。大龄单身青年，有过失败婚姻的单身男女，想在晚年找个伴儿的独居老人，只要报名参加节目，乡里乡亲就给你牵线，全程不花一分钱，相亲对象就能见，收获幸福并不遥远，乡里乡亲帮你迅速脱单。相亲报名热线0431-8581-8607。66岁的他要寻求一见钟情，是向往爱情还是另有隐情？一见钟情，要没情我就不能跟他处。两个相亲对象，一个沉默寡言，一个滔滔不绝，到底谁能带来他想要的爱和包容？我真是抱着希望来。乡里乡亲，66岁大妈想要找一见钟情。乡里乡亲，明天为您播出。